沧海师妹，是我呀，吴心雨，你走吧，师妹，你知道吗？这几年来，我踏破天涯海角，就是为了想见你一面。你又何苦为了那些世俗人的眼光，一个人躲在这儿呢？你闭嘴！师兄，你太残忍了。吴心雨，你太过分了。才躲到缥缈峰来的，吴心雨，你到底要不要脸呢？你，李秋水，这里没你的事，这是天山缥缈峰，我又是天山的人，怎么能说不关我的事呢？你把七十二洞的妖怪带来，弄脏了天山，我还没有怪你呢。你在胡说些什么？你自己心里有数啊。自个儿封的，师兄啊，他瞧不起你，自己封天山童姥呢。现在假名牌呀、啊，到处都是。李秋水，你想打出手吧？哎，别以为偷练了几招童姥神功就能打了，就算赢得了我，你赢得了师兄吗？我看你下辈子再来找我妹妹吧，你不要挑拨离间。